火灾中受损的巴黎圣母院和东突厥斯坦和田地区的玉田大清真寺的建造日期是一样的。罗德德雷和在美国保守党人杂志上发表了一篇题为《中国摧毁了维吾尔圣母院》的文章。文章称，巴黎的圣母院和玉田清真寺的建造日期和命运是一样的。法国巴黎圣母院教堂遭遇大火受损，和田的卡利亚大清真寺被中国政府摧毁。根据中央广播电台的报道，在东突厥斯坦和田区玉田县有着数百年历史的古老河畔乡镇的居民被迫搬到离县城90公里的地方。根据突厥斯坦时报的报道，当局于2017年开始强行迁移，在乡镇的1342人和369个家庭中，有102户被转移到新的地方。古镇的居民被迫学习中文和转移后的法律，这引起了人们的关注。未来1周内，叙利亚将把该国第2大港口塔尔图斯港出租给俄罗斯，租期为49年。俄罗斯副总理鲍里索夫在会晤叙利亚总统阿萨德后表示，俄罗斯将出于经济目的租赁叙利亚塔尔图斯港，租赁期限为49年，两国将很快签署相应协议。鲍里索夫表示，我们希望1周内将签署相应的合同，塔尔图斯港将交给俄罗斯使用49年。苏丹被推翻的总统奥马尔·巴希尔的家中发现了藏匿1.3亿美元的现金。苏丹检察官宣布，巴希尔还将被指控洗钱罪。安全部门在他家中发现了价值超过1.3亿美元现金，包括欧元、美元和苏丹里拉。在几个月的抗议活动之后，本月早些时候，这位前总统被军方推翻并逮捕。巴希尔后来被送往高度安全的科巴尔监狱。首都的黎伯利和米苏拉塔举行的示威活动中，数千人抗议了哈福特部队对首都的袭击。示威者高举上面写有“拉开你的手，支持哈佛式宣战”等口号的牌子，以抗议哈福特部队的袭击。数千人聚集在黎伯利历史广场，谴责哈福特部队对首都及其周边地区的袭击。示威者要求哈福特作为爆炸该地区平民的战犯受审。与此同时，他们对法国和埃及在此过程中的政策表示抗议。